后面没有吧？对啊，他们我那号码没有光。不知道他是谁，他现在来了。结婚，我又不带小小的行李箱，我就背了个背包。哎呀，我那个小行李箱出来的，我那天你拿过去了。拿哪儿去了？我怎么没看见？今天晚上我就到了，就骑回来了。然后你再问我要就没有了。我都忘了，有马屁吗？参加班的一团走，不是不是，行李箱子也不要了，他现在还要讹我行李箱。可以。我这睡的，刚我正是那个中午饭课，然后我都躺床上了。然后这几天你咋睡啊？啊，这几天你咋睡的？前五天是我的，第一天是我一个人睡楼下，三个女生睡楼上。然后张丽丽说，横着睡她睡不下，而且他俩他本来觉得是小丸子学校会不老实，他本来觉得是小窝学校不老实，不是他本来觉得小丸子学校不老实，结果小窝不老实，对，结果小窝不老实，小窝怎么睡着睡着然后腿就翘到别人身上了，啊，对对对，会有这种，要我的话就去找他上班去。然后后来就是两个女生睡楼上，我们的女生睡楼下。然后再后来就是他们俩是楼下，对，他们俩没有。真的在睡的，养鹅鸭子楼下倒是没听见。你碰到养鹅没有？还有吗？觉得下面下面是挺舒服的一点。这不热挺吗？还好也不太冷。就上热的时候那几天，然后穿大衣还是穿纱，然后就先检查了。对，没检查新冒出来的。两个，第二天全部拉肚子，全部拉肚子，你这个有点过分啊！我们都得跟妹子们讲讲。下巴就没抹吗？好吧，你管他明天拉肚子，有下肢就干了。对呀。听完方老师说，明天早上七点就起床。十点五十，不要撞死他，撞死他。随便。你撞死他，我看样子。我不行了，就我那结果才醉。你是啥？你是回去之后醉的吧？不是，圣诞那次。This tram is for Old Market Square. 啊。The next stop is Queen's Medical Center. 九点了，醒来就十点了。哦，然后你打车去了是吧？赶上了吗？赶上了。打车肯定能赶，打车两个小时到了吧？两个多小时到。花多少钱？一百一。我靠！一百一十，就是至少，你是包车去的，至少，哎，所以说明天我千万不能断片儿，你断片儿，你看啤酒都没有了，回去，你带不了五瓶酒，啤酒倒没有，估计这样，顶多带两瓶，不可能，不可能，没事，你们俩都醉的话，明天我叫你恢复了，可以，你看，还没到保险到，放心。这压抑不行。我们明天还要早点去安图书室。不行不行，四十上午十点就走了。那么早去吗？早上十点，早上十点。我预定的是下午五点来中午去。太早去他们不在。先收拾自己，不好收拾。我房间没什么要收拾的，就装进去，然后稍微吃点拿点，主要是吃光，光太脏。至少为了你不会。那你没有。哎，大哥，你不是说你回头搬到那个？你搬过了，昨天晚上没搬呢。对的，你搬。好吧。看，你睡在那个床架子上，床垫还是咱们床垫？床垫，你床垫也换了吗？全都换回来了。把那个床板子睡的那个掉了一个。哇靠！床板掉了一个那个啥，不是有个什么木板吗？木板不是木板在旁边塑料壳掉了。少了个塑料壳。也没啥事。找到中间修一些的。啊，我跟那个本来是竖着的嘛，那是横着的。但我们弄得很隐蔽，最里面的一个。万一是不是他们要是那样清理的话，方便弄那个。
那有可能。This tram is for Old Market Square. 他们只管钱，解决不管建筑。The next stop is Gregory Street. 他们不能。你们有现金吗？那只收现金啊，太少了。太多了。我有现金。你那有现金吗？有多少？有取呗。好，我有很多，但是我没考，直接把它传销了。真厉害。你有多少现金？200多万吧，还有。够了，年花的没多少。啊？那你就是买了一堆。花了快300，然后现在就剩200多了。你不还留点去免税店吗？对，我还留一点要去免税店，然后免税店还要等我的天，还要买两瓶香水。你刷过那两瓶香水都干掉100多万？我刷信用卡。对呀、啊。一半留着买点其他东西吧，酒啊。去了免税店都可以攒呀，都是银联都可以。啊。T 四有 GUCCI 没有 LV 就不行。品牌不行，都是老司机。特地上西索那个官网查每个 T 七基本回国都是 T 四吧。T 五最好嘛，然后 T 四 T 三。早啊，我每次都是 T 五年啊，每次都是银河。3点钟了，那像
站中间会转，反正就传给你，就转一次，就在那个。可是我们不用再开车了，万一其他的。就是下去之后等半个小时就上了。哦，乌鲁木齐旁边还能给你改了。啊，就是在那喀萨克斯坦阿拉木图那一块儿。我总共弄。少飞了。The next stop is Nottingham Station for Nottingham Railway Station。天哪！但是飞不了咋整？先飞到北京。来回路。This tram is for Old Market Square。The next stop is Nottingham Station for Nottingham Railway Station。这个两回吗？感觉我的老师没有这个感觉。那你们老师会给你改吗？他就会给你给一些建议，然后你自己去改。就你要，我们老师找我要两个部分，他说他只开两个部分。我那个导师挺认真的，他最后一周还见我呢。我想把全部给他看来着。那些上面review应该没什么好看的吧，是吧？没有。都是文献，我就没发给他，而且字又特别多，四千多。他们好像就只看那个，就处理数据那一块，就是主要。啊，那在 case。啊，对，就那一块，他们应该主要看那一块。分析那一块。对。发的 case study 和 case dispatch。就是介绍这个方法的研究的时候，然后怎么去改进的时候，他们不能看，他就看到那个处理数据的时候。我的论文好没有技术含量，没事，我已经讲了就是。上次咱们报的课比较早，没事。三月份上的。上完了，就是一张纸一张纸。我随便找了一张，这什么时候随便查了一张，我也没打开。你想查成功吗？查了。车库，然后会用不同的样本，然后就能拉很多。